我刚经过院子，你猜我听说了什么？什么？元婴雷厉风行，内务厅刚送来的人，他直接就给退回去了。而且他还给府里新立了规矩：任何人不得接近书房，违者杖18；任何人不得在府里单独走动，违者杖18；任何人不得随意出门，违者杖18。 走，咱们来一起弄他！哎呀，按花盆里写的，我肯定就活不过这一仗了。我得走了。哎，我炸他！胆小鬼，你跟我们家真哥哥情投意合，怎么能把喜欢的人拱手让人呢？什么情投意合？我不是，我没有。我得走了。喂，侧夫人，我家夫人有请，请吧。 宋姑娘，我与李薇有话要说，请你回避一下。我要是回去了，谁知道你会怎么害我此生最好的姐妹李薇？啊？再说了，凭什么你让我回？我还有理由在这站着呀？紫绣豆腐，我整。 李姑娘，啊，你不用紧张。我没紧张啊。会看账本吗？啊？你可替六少主理过账？嗯，没有。月例发放、人员管理，这些你可清楚？看过一些书，略懂一二。看来是不懂。 那开席宴客、餐桌礼仪，你可了解？这些学过一点，吃的我最擅长了。擅长？您那份开府宴菜单我看过了，问题很多。那菜单您定吧，我有事儿，我先走了。等等。